阳了，小刀拉嗓子怎么办？有没有什么东西既好吃又能解馋，又能对健康有好处呀？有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这个叫什么？它全名叫梨膏枇杷棒棒糖。这个我已经是我第2次回购了，是一个一个独立包装的。你看，它圆圆的，没有科技与狠活，就是纯天然的，味道就是雪梨枇杷。看它的配料就特别简单：冰糖、麦芽糖浆、浓缩秋梨膏、梨汁儿、枇杷膏。这个它的产地是山东莱阳，莱阳是著名的莱阳梨的产地，非常好。因为最近家里有人咳嗽，但是我们是没有阳啊，保护的特别好。家里有人咳嗽，然后就给他寻找这种止咳的又特别健康的，就找到了这个糖。现在这个糖呢是放在我的抖音橱窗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宝贝爱吃，我们也爱吃，很天然。我是先尝过了，我觉得好才放到我橱窗里的。我一直都很喜欢吃棒棒糖。大家看过朱一龙演的那个电视剧《镇魂》没有？里面的赵处长，特调处赵处长是白宇演的，他每天都在吃棒棒糖，但是我看他那个棒棒糖不太健康啊，他要是换成这种秋梨枇杷糖的话，就会好很多。吃了这个糖我都想放声歌唱了，我感觉我的嗓子好嘹亮啊。保护好我们的嗓子，保护好我们的健康。快过年了，快递都要休息了，大家要下单赶紧哦。